第四月份，因为方便服务，因后会做红车剧团，即将要第29号这个礼拜六回归。活动为礼拜六下晡2点开始，一直持续到暗时的8点半。现场有真侪艺文团体到现场来进行表演，是假日亲子游乐的好去处。来，我们运动公园啊，在操场大中央呢，现在正在搭礼拜六。银河天马，我们紫风车剧团跟很多的活动的一个主舞台，那也站在这边特别的邀请大家哈，记得礼拜六，然后左邻就右舍，老丁就老卡，好，咱这位来，咱啊，大南运动公园哈，啊，来迎香，这得来不易的非常大的啊一个文化的飨宴哈。啊，那一天还有那那征讨啊，市集哈、啊，也会是在我们的运动公园啊。时间这个礼拜六，6月29号下午2点到晚上8点半，等你哦。这摆有文化部主办的文化宾馆巡演征讨剧场，毅力限定。由紫风车剧团甲6组的表演团体，伫咧嘉义县大拿体育运动公园热闹开演。现场还有街头艺人甲创意设计。为本周六的下晡2点开始到8点半，替嘉义县市的民众带来丰盛满载的艺文体验。最新新闻内就大拿的采访报道。在家吃喝玩乐，探索世界，您准备好了吗？旺 TV YouTube 频道带您网络漫游，深入嘉义，最在地的美食，最及时的新闻，最感动人心的故事，只要滑动手指，全部完整呈现。现在订阅还有机会参加我们的抽奖小活动哦，马上拿起手机扫 QR Code 一起加入我们吧。